哎呦我又这么多小恶魔！唤醒你的战意吧！两把大剑。这怎么跟上把那装备一模一样啊！我天哪！而且我发现这小恶魔确实是多呀，这小恶魔，那破玩意儿呢，回回都这老些。骑士，破败德莱文可以试试，破败德莱文，但我们没有破败呀。哎呦，我们又蹦出来一个，哈哈哈。生一手，这把不玩龙了。银显剑，我寻思银显剑呢。老母鸡，他应该打不过我们，所以我们这波升了呢，可以小卖一个，卖个炸弹人儿。德莱文是四费，还行啊。两块，三块，四块，五块，六块，七块，八块，九块，十块，不行，还不行，只能这个样子。咱要玩德莱文，我说实话，我现在就直接给克烈整个银血剑。给我扔飞了。哎呦我去！银血羊刀配个无尽吧，怎么样？
还是来点别的。无尽火炮饮血剑可以。我来个大腰带不行，这没整啊，这没东西拿呀。升级上一个骑士，哎呀，这把这丧尸来这么早啊，这把这努努来挺早啊。但咱不是来德莱文吗？还是来德莱文吧。等一等，神盾战士，我看看我这破败军团能几个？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，我操，破败军团有九个人，狼人现在还没有。反正我们就要那黑暗武器，破败军团。黎明之印，这哥们儿应该挺狠的，我感觉。破败配征服者，那行吧，拿点征服者。哎呦啊，来的有点早啊，来的有点早。我觉得可以开始起立了。不知道能不能打得过野呀，我操，差不多吧，少说废话，差不多吧，摇几下。给个拳套呢，先来一发饮血剑。这是什么？这是龙蛋。哎呦喂，这破败不是破败呀，这德莱文太猛了，德莱文完了，被扎死，还行啊，
我建模撇一个，我感觉征服者用不上建模呀，你说是不是？哎，为什么没有暗黑装备呀？少说废话，多摇几下。出来玩吗？差一只卡特，来卡特。于是。我就成为了黑暗。试试看，就先那么地儿。一个攻速都没有，那咋整啊？那怎么办？全是一星呢，还他妈的！德莱门，你一个人不给我干死他妈三四个，被鬼叔了。哎呀，一个攻速都没有啊！趁黑出动，太难了。全是一星，全是对儿啊，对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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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四张对一只。哎呀，我的妈呀！德莱文站中间儿吧。吓我一跳，我寻思这哥们盖伦都有了呢。哇哦，德莱文挺弟弟呀。一件装备也没有啊！一件攻速也没有，别拿这个了，我他妈套你猴子的！我拿个瑞文合了，妈了个巴子的！那咋那么多丧尸呢？不玩丧尸，全是丧尸，真令人生气。刚拿个瑞文合了，要不转了？刚拿个瑞文合了，就给我整个这。哎，瑞兹也是破败军团的呀，为什么不早说呢？早说呀！瑞兹，唯一一个两费的卡啊，唯一一张两费的卡，还在下面，唉，真累。真累，
不要火蓝，要艾翁，要什么艾翁？我要瑞文。哎呀，我的天！不容易啊！啊，不容易啊！这波上的人还可以啊，这波上人上的还不错。啊，两个亚索，两个瑞兹，两个狼人，两个维恩，一个剑魔，剑魔撇了吧，一个二星的瑞文，给个攻速吧，我操了，我心态爆炸了，大哥啊，给个攻速吧。哎呦我操，瑞兹升了。我小给德莱文一首春歌，好吧？啊，瑞兹什么技能呢？瑞兹符文监牢，给个鬼书啊！给鬼书吧，或者留一首，兄弟们。下回下波直接选一个那个叫什么来着？那叫什么装备来着？反正是那个绿色的那个装备，直接选一个绿色装备，有加成提升。先别合，先不着急啊、哦。银血剑、羊刀、火炮啊，春哥有毛用？我妈看你像银血剑、羊刀、火炮，我一个攻速都没有，你在那再放屁！我看你像攻速。等一会儿，别着急，先给个小攻速。黑暗羊刀一会儿的，别急啊！万一能整出来黑暗火炮，我觉得德莱文还是火炮厉害。要不然德莱文捡不着斧子。我操，这瑞兹，瑞兹行啊！你看那德莱文捡不着斧子，怎么还闪避呢？能行了不还？哎呀，赶紧上个瑞文，快，赶紧上一，受不了。这都什么玩意儿了？这都水滴给瑞兹。还有装备呢，啊！选秀这波选秀还有装备呢，没事儿，别着急。现在我觉得以我的这个场上的质量来讲的话，应该不太会再输了。他们这质量都不咋地，我发现都不太行。这有个拉巴的。来，攻速漂亮！实在没有就算了。大宝剑盖伦不要，没人要啊！我该来攻速。我们这局真有机会吃，确实有机会吃鸡儿。我说实话，这把确实是有机会吃鸡儿了。嗯，我觉得我这把有点狠。敌人之血
锐之往后点，锤石勾一手，拉巴第一个大德莱文，每次释放技能都会获得相当于其35%最大法力值的法术强度。这血入啊，不至于血入吧。没前排呀，不行了，我得给装备了。瑞文有什么用？确实没什么用，撇了吧。我看还有没有能上的啊、哦？还有没有能上的东西？我们升级能上个啥？上个宝石。升级上个宝石行，下边大地递个二星德莱文，这边给几个黑的装备，上努努可以，可以上努努，我们先拿个丧尸。是黑的不是？黑的白的？我操！这么多女神之泪，我哭了。狼人升了，直接升级刷新。上狗熊单挂也行，上宝石也可以。我就上宝石狠一点吧，你们觉得呢？这什么玩意儿呢？戴安娜，努努狠，宝石狠一点，宝石免控，开场给个5秒水银，破玩了，撇了没用。符文决定了我的路，我们来跳舞吧。能不能给个二星德莱文啊？能不能给个德莱文升到二的？真他娘的一个也没有，我操了。瑞兹给这老些，瑞兹银马，银马得拉九，银马暂时先不要了吧，算了，卡特生了也没用。哎呦我操，天使，天使要升二还行啊，不行，德莱文不能放最犄角旮旯，那地方锤石能勾着，锤石就勾那几角的地方。维恩是干啥的？维恩不那啥的吗？维恩那九破败军团啊，九
圣杯我就可以给的。努努有圣二的话，我们就先上努努。没了，九破败很弱，你试过了啊？德莱文就永远就一星，你就锤石往后点吧。哥们儿也太狠了，血入我呀，我操，这啥呀，这是啊，丧尸铁甲，我这狂徒天使，我来一个，没事，我们赶紧给天使升了。哎呀，破败之王，佛爷哥没看见，哎呀，佛爷哥看见也能上不去，拉倒吧。来个二星天使，宝石靠谱一点哈，那来宝石吧，免控好一点，确实开场五秒免控还是比较重要的。啥鸡巴也没有用，现在就是这德莱文就一星了。锤石往后靠点，他这更完，他这更没个玩意儿。你快点死吧！你把那德莱文赶紧给我，我能吃鸡儿，你能吗？啊？还要拉酒？别老挡我道了，行不行？快点的，不行就退了吧。这个样子吧，维克托自己站左边呢，维克托。让他鱿鱼打我们家维克托。他不打维克多，他就往那人多地方射，挺智能啊。瑞兹，撇了的瑞兹，快点吧，快点死，快点死，然后德莱文升个二，这把吃鸡了，行不行？哎，快点的。哎，那天使给蓝 buff 是不是一点用也没有？没有用好像。给宝石吧，就我觉得不行，宝石往后边站点儿。周围一个大范围内所有友军，有多大的范围？双蓝 buff 没法给双蓝 buff， 像精神病似的，还双蓝 buff， 看你像双蓝 buff。给不了，
骂人是不？不是骂人，你哪能放两个蓝 buff 呢？这不可能能给两个蓝 buff， 这不想一想。我瑞兹呢？哇哦，好死了！我们地德莱文就差一手二星德莱文。哎呀！报进攻吧！这题高度集中，好极了。斧头在手，只欠力。哎，哟西。よし。完了，我已经无欲无求了，我们已经就没有提升了，无敌了，都撇了得，能赢就赢，赢不了那就是阵容垃圾，跟我没有关系了，兄弟们，能赢就赢，赢不了那就阵容不行。可以啊，你也不行啊，你九人口九折水平吗？啊啊，九折水平吗？宁的九人口九折水平啊，让我看看，勾着鱿鱼了，漂亮！先把那鱿鱼给我打死。这德莱文没火炮，玩个屁呀！这英雄，德莱文没火炮根本玩不了。我们需要升级上一只千九啊，我要个猫子，无尽千九，千九有了也没法上，咋整啊？给瑞兹装备吧，嗯，上来直接给瑞兹，猫子，哎呀，给瑞兹来个猫子，天使没什么用啊，天使不挂件吗？天使可以给无敌，虽然我也不知道天使到底是什么装备，拿着吧。肯定是狠，五费卡就是弟弟也狠，就是狠。这么狠吗，兄弟？这有点厉害啊、哦，这有点厉害，这，哈哈，这有点厉害呀、啊，这，哎呦，我这么猛，第三名。我说实话，他这滑板还有点厉害，啊，滑板还有点狠。